你喜欢听他的歌？每一首歌，每一个每一首歌，嗯，也经常在 KTV 里。好，唱一个好不好？唱一个《又见炊烟》，唱给大家好吗？两个版本，邓丽君版本是这样唱的：又见炊烟声。你看我音是飘的，我懂，声音是飘的，我明白。好紧张，我明白，都怪他，都怪他，是不是？我躲你远点。对，你站得稍微远一点。又见炊烟升起，暮色照大地。这是邓丽君，真的好飘。飞姐真的好飘，是不是？飞姐她是这样。要飞姐怎么唱来？又见炊烟升起，暮色照大地。想问阵阵炊烟，你要是刚才我看王菲一直在笑啊，那个，所以她学你的歌，你是觉得好笑？我觉得她奶声奶气的。你知道她给你起外号吗？你还给我起外号？没有，大老王。这台上说相声的时候，就无意当中起的一个外号，大老王。我们朋友之间对他也有昵称。是什么昵称？是小盆盆，岳云鹏。对，说我脸大像个盆哈。今天大老王和小盆盆，今天晚上热闹了。